这里是美国德州休斯顿的 Costco， 这周有很多好吃的和清洁用品打折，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一看吧。早餐煎脸根肠，再煎个鸡蛋，开启美好的一天。艾米卢的经典早餐肠，主料是不含抗生素的鸡肉做的，而且没有添加亚硝酸盐，辅料是香料、海盐、水、欧芹、迷迭香、醋。这款肠的价格可以说是超低的，原价13.9块9毛，现在有3.5块5毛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10.4毛9，每包有54根，平均每根是1毛9分钱，一包足足有2.5磅，每磅是4.1美元。类似同样的早餐鸡肉肠，在沃尔玛每磅是11.6毛钱。同样是艾米卢品牌的红烧菠萝鸡肉丸子，这周也有特价了，原价是14.6毛9，现在有3.7毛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10.9毛9，一包是2.88磅，60个丸子，平均3.8一磅。现在买一磅生的鸡肉或者是鸡胸肉的价格也要3块多钱了，所以买这个特别划算，只是花了一个材料费的钱。每次碰到这个打折，我都会买一包。我经常把这个丸子切成2半，然后用它来做意大利面，既节省时间又美味。布朗特品牌的螃蟹玉米杂烩汤是用真正的蟹肉制成的，每喝一口都会咬到颗粒状的蟹肉，真的是真材实料，而且不含麸质。除了蟹肉和玉米，里面的成分还有淡奶油、土豆、洋葱、胡萝卜、芹菜和一些香料。提醒大家，在加热的时候千万不要加水，浓浓的汤才是它本真的味道。这款汤一包是2罐，重量一共是2磅8盎司，原价11.6毛9，现在有3.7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7.9毛9。这款非常有名的吉尔巴塞品牌的烟熏牛肉香肠是墨西哥胡椒口味的，1949年出品，至今已经有70多年的历史了。它采用的是老式方法，用实木熏制而成，而且是用新鲜的从来没有冷冻过的肉小批量制作而成的，里面不含亚硝酸盐，没有面筋，没有味精，采用的是天然的猪肠衣。这个肠确实很美味，以至于商家非常自信地在包装的后面写道：如果这不是你吃过最好吃的香肠，我可以把钱还给你。它的加热方式有3种，可以用煎锅、烤箱或者是烧烤架。这个是熟的香肠，生着吃也可以，不过加热以后会把油脂和天然的肉香味激发出来，十分美味。一包是3磅，原价是17.8毛9，现在有5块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12.8毛9。这是有机的市场街品牌的鸡肉奶酪卷，脆脆的玉米卷里头是白鸡肉、玉米、黑豆、切达干酪和蒙特利杰克奶酪。烤箱加热13分钟，或者是微波炉加热1分钟就可以食用了，非常方便。加热后上面淋上牛油果酱、蛋黄酱，或者是配上蔬菜沙拉。这顿饭有肉有蔬菜，营养丰富。一包32个，原价14.9毛9，现在有4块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10.9毛9。在沃尔玛，这样的鸡肉卷16个要5美元，和 Costco 这款有机的单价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们还是买 Costco 这款有机的划算。科克兰品牌有机粗粒的牛油果酱，里面的牛油是很大块的，人工色素，不含香料，不含麸质。在包装上特意表明这个是容易腐烂的，所以买回来一定要冷藏保存。牛油果酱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搭配刚才介绍的鸡肉卷，也可以搭配零食、玉米片、小饼子，或者是早餐夹在三明治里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牛油果里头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增强胃肠的消化功能。Costco 这款牛油果酱一包有16小盒，每盒是2.5盎司，原价12.9毛9，现在有3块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9.9毛9。玲玲品牌的鸡肉蔬菜锅贴儿，全天然的，选用的是无抗生素饲养的鸡，无防腐剂，未添加味精。包装袋是可重复使用的密封袋，里面有咸味的调料。这款锅贴每袋是4.2磅，原价10.4毛9，现在有3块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7.4毛9。
这款锅贴特别划算，平均每磅才1.7块8，单是鸡肉和蔬菜都买不来，更不用提人工费了。它的使用方法也非常简单，在平底锅加油，加入锅贴，然后再加入水，焖盖至水干就可以食用了。泰森品牌的脆皮鸡条没有抗生素，100%纯天然全熟的鸡肉条制作而成。这款鸡条除了用烤箱或者是微波炉加热直接食用以外，还可以把它铺在意大利面上一起加热食用，更有风味儿。每包是2.99磅，原价14.9毛9，现在有4.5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10.4毛9。在 Sam's Club 也有同款的鸡肉条出售，但是每包是3.5磅，售价15.9毛9，平均每磅比 Costco 贵了9毛钱。圣培露天然矿泉水气泡水，意大利进口，0卡路里，非常健康，口感顺滑纯净。24瓶，每瓶16.9盎司，原价19.2毛9，现在有5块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14.2毛9，平均每瓶是5毛9分钱。同样品牌、同样含量的气泡水，在沃尔玛一瓶要1.9毛4。Sparkling Ice 气泡水是西雅图品牌 Talking Rain 旗下的碳酸饮料，每瓶仅含5卡路里的热量，不含糖，不含碳水化合物，所有果味均来自天然的水果，所以富含维生素和抗氧化剂，特别适合运动健身的人，既可以喝到好喝的饮料，还不怕胖，喝起来有水果的淡香，一点都不腻人。很多人用它来制作鸡尾酒饮料，每箱24瓶，每瓶17盎司，有葡萄覆盆子、草莓西瓜、柠檬酸橙、经典柠檬4种口味，每种口味有6瓶，原价15.9毛9，现在是4.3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是11.6毛9。LaCroix 是一款风味气泡水，来自美国中西部的饮料品牌，不含糖、钠及防腐剂，卡路里含量为0。它有3种口味：6瓶酸橙、12瓶柠檬、6瓶柚子。这些口味都是从真正的水果中提炼出来的，不是来自人工的甜味剂，喝起来很清爽。一箱24瓶，原价9.4毛9，现在有2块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7.4毛9。在 Sam's Club 同品牌同含量的气泡水，一箱比 Costco 要贵5毛1。清洁先生品牌的魔术橡皮擦家用清洁垫，里面有清洁厨房、浴室、卫生间3种不同用途的清洁垫儿。墙壁上的痕迹、顽固的浴室肥皂渍和厨房的油渍等等，足够把整个家清洁干净。使用前先蘸湿，挤掉多余的水分，就可以开始用了。一包11片，原价10.9毛9，现在有3块钱的折扣，折扣后是7.9毛9。在沃尔玛等其他超市也都有卖的，但是每片的价格都要比 Costco 的贵3-4毛钱。Swiffer 除尘器套件组合，一个手柄，17个替换的清洁刷。清洁刷是用特殊涂层纤维做成的，可吸附灰尘，而且灰尘不会掉落。它们经过独特的设计，可以360度从各个方向捕获锁定灰尘，几乎可以在任何地方使用，适合狭小的空间。这个真的很好用，我今年过年前就是用它来清洁房顶上的灯具和风扇的，原价17.8毛9，现在有3.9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13.9毛9。Good Pop 有机冷冻汽水是100%的果汁加上果泥混合的，有3种令人垂怜的口味：樱桃青檬汁、果汁潘趣酒、康科德葡萄。只需要氧化几下，然后放在室温或者是冰箱的冷藏室解冻就可以享用了。原价是11.6毛9，现在有3.2毛钱的折扣，打完折以后是8.4毛9。桑巴松有机火龙果浆果是6种水果混合而成的，不含乳制品，含有益生菌、抗氧化剂、维生素 C、灵芝提取物，有益于肠道健康。每瓶含有50卡路里和7克的糖，每瓶是64盎司，原价8.4毛9，现在有3.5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4.9毛9。经典品牌的番茄香草香料意大利面酱，这款酱汁中汇集了最好的原料，成熟的红番茄和经典的意大利香草香料，美国农业部认证的全有机食品，纯正可口。
这款酱汁除了可以做意大利面，做中餐也特别适合，比如炖排骨、做红菜汤都可以加一些，增加口感和风味儿。每瓶32盎司，一共3瓶，原价10块7毛9，现在有3块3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7块4毛9。在里面可以找到很多大块的番茄，真正的物美价廉。平均每罐是2块5毛钱，就是其他超市一罐普通非有机番茄酱的价格。天然之道品牌的麦片，松脆的格兰诺拉麦片上点缀着南瓜和亚麻籽儿，带有一丝的肉桂和海盐的味道。它是经过美国农业部认证的有机食品，不含人工色素、香料和防腐剂。它里面含有益于心脏健康的欧米伽3，还有蛋白质，是美味健康的早餐。一份含有5克纤维和6克植物蛋白，非常适合对饮食有低钠、无胆固醇、非转基因、素食需求的人。开蛋即可食用，也可以加上不同的水果、牛奶或者是酸奶。原价9块3毛9，现在有3块4毛钱的折扣，折扣后的价格是5块9毛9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支持和收看。如果我的节目对您有帮助，新朋友别忘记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下一期节目了。